人的一生最大的遗憾就是，喂，喂，哎，你这是花盆呢、人被砸会死掉，你知不知道？你差点就同意杀人凶，喂，病是不是啊？有啊，神经病啊！自己下来收。为什么要带我来这里？你不知道吗？这边是心愿桥，停在这边许愿，什么愿望都可以发生。不早说。来，快点，要许什么愿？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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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一下，你这边。啊！干嘛做傻事啊？失恋也没有必要啊，下一个会更好啊。我知道，你看着我，我跟你说，现在你会觉得你的人生有很多的困难、很多的挫折都过不去，但是你一定要相信未来是美好的。只要有未来呢，你就会如果我没有未来呢？哎，变态啊！哎，这里是什么轮修吗？嗯，
算是吧。哎，要不是你下，你先那边坐一下啦。修东西也是要排队的。什么时候轮到我？等我把这个修好啊，我看一下那个时钟，就帮你看。快点！哎，这些都是你修的哦？嗯。干嘛要修啊？东西坏了，丢掉就好啦。那你干嘛修 V8？东西坏了，丢掉就好啊。很多东西都是有灵魂的，只是它们的存在价值和意义，常常会被人忘记。任静，我知道你很坚强，你一定可以在剩下的时间把自己照顾得很好的。生日快乐！你终于18岁了。我知道你很想学会骑车，很想用力的呼吸这个世界所有的空气，还有你最大的愿望就是去冰岛看极光。别人都说，只要可以看极光，此生就无憾了。可是，还有很多的事还没有去做。但是真的没有时间。行了，你帮我修好。你去哪？呼吸空气。啊？昏啦。嗨，海人静，我是一休，你的 V8我修好了，然后对不起，看了你的录影。为了跟你赔罪，我也跟你讲个故事好了。就是
从前有一个男生，他自己经营一家修理铺，大家说他很笨，很像傻子，整天只会修理一些什么都修不好的东西。但是只有他自己明白，每样物品都有他们的生命，也都有他们存在的意义。那些坏掉的东西，都有着某些遗憾。很多人都说，人的一生最大的遗憾就是，当你的生命走到尽头了，你回头一看才发现，你从来都没有活过。来人静，好好的活一次，用力的，超大力的，把全世界的空气都吸走。会抽就不要学人家抽烟了。不是你叫我用力呼吸世界空气的吗？过来。那一天，我许的愿望是希望可以重新活一次，没想到居然以这种方式实现了。哎，你要载我去哪里啊？来啊！我跟你说，我是跆拳道黑带6段，叫我小心一点。黑带6段，我看你是白带鱼吧？你才白带鱼吧？我带你去放生啊，白带鱼！我们一起骑车，一起吃饭，上班。哪里不行？一起打闹，好难喝。直接过分。一起闯祸，我这个是。一起活着。哦，哎，我来了。安静。我就说你不行吧。这能吃吗？哎，看我一下。这是什么？你啊？我哎、对啊，超像的，我眼睛故意弄这么圆。够。不要跑！对。先接。好漂亮哦！教我。放一点点。好，来，放一点点就好。脚。那时龙候华摆正。好，那这个打我开。就在想，走。哦，你好重。如果我的生命能够停止在这一刻，小心哦，小心哦。那该有多好！你确定极光长这样？不像吗？我觉得蛮像的，而且不是有谁说，人一辈子一定要看一次极光吗？谁啊？不知道。我在冰岛看极光，超冷。白痴！听说
但死后会变成极光。你觉得我是什么颜色的？紫色的吧，神秘又浪漫，而且我最喜欢的就是紫色。海人静，海人静，不是要去海边？起床了啦！海人静，起床了没？海人静，今天是你在这个世界上最后的第287个小时，结果你今天的驾照考失败了。你知道吗？人的一生会死去3次。第一次，当你心跳停止，呼吸消逝，你在生物学上被宣告了死亡。第二次，当你下葬，人们穿着一件一件的黑衣出席你的葬礼，他们宣告你在这个社会上不复存在，你悄然离去。第三次，是这个世界上最后一个记得你的人把你忘记，于是你就真正的死去，整个宇宙都和你一点关系也都没有。谁说的？书上写的。死去真的好可怕哦，但我发现，原来知道我自己什么时候会死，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。至少我可以在有限的时间内，不要留下任何遗憾。我去抽根烟，马上回来。以后不要再抽烟了，好吗？也不要喜欢紫色。
太犹豫了。企鹅很可爱吧？圆圆胖胖的，真的超像你的。你知道吗？企鹅是很深情的动物。听说如果有一方死去的时候，这只企鹅的伴侣也会伤心过度，很快就跟着死去了。但这样不是很可怜吗？说不定一开始死去的企鹅会希望它好好的活下去。不好意思，请问修理部有开吗？这里的老板已经不在了。哦，好，谢谢。逝去的青春已凋零，岁月换不到你回应，用力抓紧你的身影，却只多了孤寂。等待你那天翻遍的故事没机会翻篇，说好的誓言你无法实现，脑海刻画你的脸，结局没有终点。等待你那天伫立在街头，你未曾出现，
留下我孤独徘徊这世界，彻底毁灭破碎，侵蚀完全。那一天，那一夜，我终究能冲破界限，就算狼狈，我永远不退，等待你那天翻遍的故事，没机会翻篇。说好的誓言你无法实现，脑海刻画你的脸，结局没有终点。等待你那天伫立在街头，你未曾出现。这个世界彻底毁灭破碎，被侵蚀完全。